睡觉打呼噜，除了会被老婆一脚踹下床，还可能威胁健康呢。今天看懂陪你聊一聊，人为什么会打呼噜。你可以几个小时不吃饭不喝水，但如果不让你呼吸，那可不行。空气想要进入人体，就必须经过上呼吸道，也就是鼻腔到咽部、喉部这一段。白天咱们的神经比较灵敏，可以使咽喉部的肌肉保持紧缩，上呼吸道呈开放状态，气体流通起来就比较顺畅。到了晚上，由于神经灵敏度下降，咽喉部的肌肉变得松弛，上呼吸道会比白天窄一些。加上有一些人天生上呼吸道就比较窄，或者悬雍垂、扁桃体、会咽等部位肥大，睡觉时很容易出现舌根后坠、咽喉壁塌陷的情况，上呼吸道变窄，甚至被堵塞。当气流高速通过这些狭窄的部位时，就会形成漩涡，引起悬雍垂和舌根快速震动，发出讨厌的呼噜声。Oh man！说起打呼噜，那可真是千差万别，有惊天动地的豪迈型，也有小河流水般的抒情曲，还有跌宕起伏的 freestyle。我想在跑车里，想要一辆法拉利，心跳前人民币，一切都得靠你自己。相比于普通人，如果你体型肥胖、抽烟喝酒、经常熬夜、感冒或者有鼻炎，打呼噜的几率会更高。体型肥胖的人就连脖子上的肉都比别人多，大量的脂肪囤积在这里，对呼吸道产生压迫，通道变窄了，气体当然不好流通。抽烟喝酒会麻痹呼吸道周围的神经，使咽喉部的肌肉更加松弛，气管变得更加狭窄。经常熬夜的人，由于身体非常疲惫，睡眠比别人更深，也会导致咽喉部的肌肉松弛。感冒或者有鼻炎的人更容易打呼噜，则是因为呼吸道被鼻涕阻塞，或者鼻炎导致扁桃体等部位肥大，同样会导致呼吸不畅。这4种原因造成的打呼噜，一般通过减肥、戒烟戒酒、保持良好的作息，或者改变睡姿，由躺着睡觉改成侧着睡觉，都可以有所改善。可是如果你不仅经常打呼噜，还会打着打着忽然呼吸暂停10秒以上，白天特别容易嗜睡，那就得小心了，你很可能患上了阻塞性睡眠呼吸暂停低气压综合征，简称睡眠呼吸暂停综合征。患有这个病的人，一晚上呼吸可以暂停30多次，身体经过一次又一次短暂的缺氧，血液中的氧气含量就会低于正常水平，对大脑、肺部和心脏等器官造成损害。时间长了，就会导致记忆衰退、高血压、冠心病、心律失常、糖尿病等多种疾病，甚至有猝死的可能。别不把它当回事儿，一旦发现，赶紧看医生。那治疗方法呢？可以睡觉时戴上鼻罩，另一端和呼吸机相连，空气被源源不断地输送到你的体内，自然就不会因为呼吸暂停而缺氧了。太麻烦？你也可以选择佩戴口腔矫治器，使下颌前移，带动呼吸道中的软组织也向前移动，从而把呼吸道变宽。或者你也可以考虑做手术，切除自己过度肥大的扁桃体、腺样体等部位，一劳永逸。总之，任何治疗方法都是为了能够让你在睡觉的时候保持呼吸通畅，具体选择哪一种还是要遵从医生的建议。那么问题来了，你听过最奇葩的呼噜声是什么样的呢？欢迎留言告诉我们。关注看懂，让知识变得好玩，陪你一起看懂这个世界。